这个就是舵轮坏掉的声音。哦，有没有？哎，我们的背景音乐很棒哦。那这个是什么东西？这个就是皮带的舵轮哈。皮带呢要跟它搞在一起，配合在一起 ，mix 在一起。那如果它被带动的时候那如果它里面的轴承坏掉，它就会这样。有银元的声音，香的感觉啊，所以你如果开车的时候听到那种香的感觉的话，那基本上就是这个轴承坏掉。然后你看，有时候可以这样子摇动，哎，它好像有点要掉的感觉。哦，摇动，这都是损坏的征兆。哦，听音、辨位、查鼻音，就是这样了。记得哦。